这次来到这个大西拉雅风景区呢，真的让我非常非常难忘。我必须要说，木棉花道是一个超级漂亮的地方，整个古道上面都是木棉花，形成一个很像隧道那种感觉。而且它那个地方空气特别的清晰，我在那边跟涂家拍了好多情侣照。我超喜欢的那个木棉花，因为是之前我没有看过嘛，这个是真的很好拍照的一个地方。第二个部分是那个是在地食材做的那个便当嘛，我觉得这个好特别。很多外国人已经想要体验这个，里面的东西都是很好吃，有3个不同的摆放，我超开心。还有我们吃了很多东西。最让我印象深刻是莲藕，咬下去的时候呢，它那个汁啊，还有它那个纤维啊，你都可以很清楚的感受到那个莲藕那个纤维。我觉得到了逐梦生居呢，认识老板之后，我发现其实生活有很多种态度。我觉得不仅是小朋友喜欢来这个地方，大人来这边呢，对生活跟生命也有新的体悟。其实那种感动是好像，其实我们长大了，可是我们仿佛一直在追寻我们小时候最原始的那种感动，那种笑跟那种纯真是去动物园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我真的找不到有什么理由不值得带家人来。可以摸吗？可以摸，来，我们感受一下可。是我怕了。别惊，他不咬我，它不咬你。我第一次在大自然区看到这个幼虫今天的第一个任务，这得是黄裳凤蝶的幼虫，来，哇，它会咬人吗？不会咬人。那可以放在我手上看看吗？来，好，轻轻的哈，来。然后接下来就是认识会呼吸的树。我第一次看到那棵树，我觉得那棵树的颜色让我觉得好惊讶，怎么会是迷彩色的？而且它还会发出声音的感觉。然后接下来就是那个爬树，那个我真的不行，我真的不行。好，我们要克服我们的心理障碍。Yes, I can。跟我讲一遍。我不会。我不会。其实我今天体验了爬树嘛，我觉得超特别的一个经验。我开始之后怎么说紧张吗？结果开始之后，慢慢，我厉害了，非常有自信的感觉。成功！我觉得真的很好玩。你们别看郭彦居哥哥他不成功，可是成功的人已经到了。你们看我觉得很好玩。郭彦居哥哥，我分享一个 IG story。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。现在这个点呢，非常的 sweet， 因为我们在关田这个旭阳农场。是的。我超喜欢那边，因为是我来台湾8年，可是我第一次采草莓，还有我第一次钓鱼。我觉得那地方很好，是女生会很喜欢，因为有很多果干可以吃。那男生也会很喜欢，因为小朋友呢一定会很喜欢在那边钓鱼，而且在那边钓鱼呢，它成功几率呢又高达80%、90%以上，所以去那边很有成就感。盐水老街其实以前有去过，可是没有那么深入的去了解过。最深刻的是戏院，它带给我们很多小时候的回忆。在那个地方，你会看到那个里面的座位，还有它的座位表，会觉得这是一个传承的感觉。然后我们站上舞台上面，看着下面的那个座位，你可以幻想说，座位以前是这么多人在这边看着这个戏。那这里可以演戏，那我一个唱的。可以。甜蜜蜜，甜蜜蜜在哪里？好听吧？还可以，这样子可以在这边表演。还可以。我去那个宝座楼，它有150年多的一个历史嘛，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有传统的一个味道，我超喜欢了。还有那个老街嘛，我超喜欢老街，因为是我看了，我学过了那个台湾文化的课嘛，可是不一样的感觉。你自己逛的话，比较有味道的，超喜欢了。其实来后壁之前呢，我有点陌生，可是听到吴米勒，其实这个地方我来拍过。我觉得理事长用很好的方法，就是用那5个地方的小产物，让我们来认识这个地方。我最喜欢的是那个用耳朵用的东西，做那个很难的，可是你们用的话很舒服的一个感觉。我可以推荐很多外国朋友们，他们来试试看，真的很舒服。你
带好好看哦。我知道，帅开心。哎，是，吴米勒不只是冠军米的故剩乡，下这个，这是家己的故乡。那我们来看嘎吉，好不好？ OK，来。很棒的是在这边跟很多80、90岁的老奶奶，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是一本故事书，你好好跟他们聊天，其实都可以聊出他们很多的历史，很多感情在这个地方。超喜欢西拉雅风景区，很开心，很感动。可是我觉得最重点是人。我来这里之后，我去很多老街，还有我们去很多地方，很多老板认识嘛。我最喜欢的是他们对我们的这么热情，这么客气。所以我推荐很多外国朋友们，他们来台湾之后，他们不要离开台湾。那我觉得这次让我重新认识大西拉雅，我真的觉得每一个族群都可以来。你单身的来一趟知性之旅，跟自己的对话；你有小孩的带小朋友来这边，每个地方其实都有它的教育意义在。那老人家也可以来，我们走的每一个步道，去每一个店家，其实都还蛮友善，泡泡汤、泡泡温泉，走进森林里面，吸收一下芬多精。觉得不管是什么族群的人，一定要来一次大西拉雅风景区这样子旅游一次，好好的开心的玩一下。大西拉雅观光圈好放松。